明自己还在委屈淋雨，却还想着给同样淋雨的广西同胞撑伞避雨。看到近期广西多地受台风美沙克影响，遭遇极端暴雨洪水，55条河流超警，茉莉奶白第一时间向广西捐赠100万，用于受灾群众的紧急救助、物资保障及灾后恢复重建。在公告发出的2小时后，就带着首批应急物资连夜抵达衡州，解决受灾群众的应急需求。衡州又是茉莉奶白茉莉花原料核心产区，知道衡州人民以茉莉花田为生，同时承诺在灾后尽己所能，投身参与后续花田的修复。这也并非是茉莉奶白首次支援广西灾区，之前柳州地震发生的次日，茉莉奶白便在第一时间带着应急物资赶到，除饮用水、食物外，还给女孩们准备了卫生巾和消毒湿巾。考虑到雨季蚊虫多，还贴心准备了花露水、防蚊贴，甚至为流浪的小动物们设立了4个救助点，后续治疗费用也由他们承担。这下我真想立马鸡头白脸的喝一杯茉莉奶白了。